欢迎各位来到 NPC 频道。1999年5月17日，42岁的 Margaret 走进了浦仲警察局，她很激动地告诉警方，她17岁的女儿 Audrey 失踪了。第二天，她接到了来自学校的电话，称 Audrey 已经被找回了，可是被找到的只是一具尸体。从失踪到最后被杀害，在 Audrey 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今天这期视频就让我来给各位讲述这宗发生在马来西亚吉隆坡的女高中生隧道遇害事件。故事的主人公 Audrey 是一名17岁的中学生，当时候她所就读的学校就是位于吉隆坡真德拉沙里路的吉隆坡卫理女中。 Audrey 是一名品学兼优的模范生，她还被委任了图书管理员的职位，学校里的人都很喜欢跟她相处。 Audrey 来自一个单亲家庭，她很小的时候就失去了父亲，只跟妈妈 Margaret Francis 相依为命。失去了丈夫的 Margaret 是一名独立女性，她很疼爱女儿，她会把所有一切最好的东西都留给女儿，在她的生命里，女儿就是最忠实最亲密的亲人。 Margaret 是一名平面设计师，事发前不久她和女儿刚搬到了浦仲，他们的家距离吉隆坡卫理女中大概是30分钟的路程，但是由于 Audrey 是乘搭巴士上下学的，如果塞车的话，很可能需要耗时一个多小时才能抵达学校。既然每天来回学校需要花费那么长的时间，为什么 Margaret 不考虑替女儿找一所比较靠近家里的学校呢？其实是因为女儿还有一两个月就毕业了，所以她觉得没有必要在这个时候替女儿转校。每天中午的时候， Margaret 都会给女儿打电话，确保女儿安全回到家里后，她才可以放下心来。每一天同样的操作，到了1999年5月17日这一天，却发生了变故。这一天，女儿并没有如常接电话，她尝试拨打了很多通的电话，但都无人接听。虽然有些担心女儿的安危，可是转念一想，也许女儿只是刚巧出了门，又或者在忙着处理一些急事，所以才会无暇接电话。下班后，他第一时间赶回家，可是他发现女儿根本不在家。他马上致电给所有住在吉隆坡的亲戚寻求帮助。亲戚们听罢，立刻分头到处寻找 Audrey， 同时他也打电话给女儿的一些同学和朋友，希望可以从他们那里打听到女儿的行踪。岂料他却被告知 Audrey 当天根本没有到过学校。听到他们这么一说， Margaret 的心里就更慌了，因为 Audrey 从来没试过旷课，况且当天学校还有考试，她更加不可能无缘无故不去上学。 Audrey 从来都不是一个叛逆的孩子，她不曾想过要交男友，平日里她都只会把专注力放在课业上，如果学校在下午有课外活动，又或者她想在放学后到亲戚家串门，她也一定会事先通知母亲。然而现在Audrey 没有留下任何信息就无辜失踪了，没有人知道她去了哪里，家人们四处寻找她的下落也毫无收获。一直到当天的下午6点钟， Margaret 才决定到警察局报案。随后寻人行动继续进行着，一直持续到了第二天的早上6点钟。就在这时， Margaret 最害怕的事终究还是发生了。1999年5月18日， Margaret 接到了校长的电话，她被告知女儿的尸体在京纳巴鲁路的一所国能变电站附近被一名清洁工人发现了。据校方称， Audrey 的尸体被发现时仍然穿着校服，但是书包和鞋子却不见了，她的身上沾满了泥土，内裤也已经被退到了脚踝的位置。 Margaret 顿时就崩溃了，她简直不敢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那么在5月17和18日这两天， Audrey 究竟经历了什么呢？根据警方调查到的资料，在5月17日的早上5点30分， Audrey 一如既往早早就出门去上学了。之前我们说过，她是乘搭巴士去上学的，加上路上可能会塞车，所以她才会那么早就出门。
时间来到了早上七点钟，巴士到站后， Audrey 和他的一个朋友一起步行到大地宏图综合大厦。到了那里，两人就分道扬镳了。朋友表示，当时候他看见 Audrey 越过了马路，然后沿着英国文化协会的人行道朝着五级阿曼的方向走去。随后又有目击者表示，他们看见 Audrey 独自走在连接大地宏图综合大厦和真德拉沙里路的地下隧道。经证实，这就是平时 Audrey 惯用的路线。可是对于很多人来说，这条地下隧道是很不安全的，因为隧道里到处都是吸毒者和流浪汉，曾经不少学生在那里遭到了骚扰和抢劫。警方推测， Audrey 极有可能是在隧道里遭遇了不测，然后再被抛尸到金纳巴鲁路附近的变电站。令人惊讶的是，法医的尸检报告显示， Audrey 的死亡时间是在5月18日的凌晨4点至7点之间，死因是窒息。假设 Audrey 真的是在隧道里遇害，那么我们可以大胆推断，在他离世之前，要么已经昏迷了20个小时才被凶手勒死，要么就是凶手把他囚禁了20个小时才把他杀死。很难想象 Audrey 在这段时间里是多么的痛苦。此外，法医也指出， Audrey 的头部有伤口，相信是被石头击中造成的。他的身上到处都是划痕和淤伤，这表明他曾经试图反抗袭击他的人。同时，从他的处女膜的伤口来看，他生前一定是被凶手侵犯了。法医的这个发现直接打脸了那些散播流言的人。有人说 Audrey 生前是一个滥交的人，法医的检查结果正好就还了他一个清白。警方很快就锁定了两个嫌疑人。第一个嫌疑人就是时年28岁的卡鲁皮亚，他是一个吸毒者。他曾经在1999年5月11日的早上6点50分，在地下隧道附近猥琐了一名女学生。虽然他之前的作案地点和时间都和 Audrey 遇害的时候很相似，然而经过 DNA 验证， Audrey 体内的精液并不是属于他的。无奈，警方只好把他给释放了。随后，警方又向公众公布了第二个嫌疑人 Chris 的照片。他也是一个吸毒者，年龄大约30多岁，身高大约1米76，留着一头卷发。据调查，他时常在 Audrey 被抛尸的变电站附近闲逛，所以警方就把他锁定为重点的调查对象。可是由于掌握不到更多关于他的资料，案件的调查工作就因此而停滞不前。为此，一名商人不惜悬赏20万令吉来换取有关 Chris 的线报。可是到最后，警方依然未能查出任何新的线索， Audrey 遇害事件依然还是一宗悬案。事后，为了加强地下隧道附近一带的安全，有关当局在清理了案发现场后，就在其周围安装了围栏。此外，一家保安公司也愿意提供免费的保安服务，以确保该地区不再发生类似的悲剧。案发几个月后， Margaret 于1999年12月15日正式向校方和政府提出索赔。他要求校方和政府赔偿他4500令吉的丧礼费用，450令吉的验尸费用，以及另外的10000令吉用于补偿他的丧女之痛。他表示，他之所以提出索赔，并不是为了钱，而是为了替女儿伸张正义。他真正想要的就是一个公道。根据后来的一些报道，他和校方以及政府最终还是达成了庭外和解。年复一年， Audrey 的案件依旧没有新的进展。对此，他认为警方没有出尽全力追查杀死女儿的凶手。七年后的2006年，他再次恳求警方，希望警方会更积极地调查该案件，尽快抓获凶手。警方针对他的请求也发表了一些说法。他们认为，既然案发的时间是早上七点钟，而且案发地点就在学校附近，不可能完全没有目击者。警方相信也许有人目击了案发经过，可是因为害怕被牵连，所以才不敢出来作证。如果有人愿意挺身而出，那么这宗案件也许还有破案的希望。警方也表示，这些年来他们不时都在寻找新的线索，而且还会召回证人来重新协助调查。不但如此，他
们总共逮捕过41名可疑男子，但是由于他们的精液和血液样本都跟死者身上发现的样本不符，所以他们最终也很无奈，唯有释放了那些人。2007年， Margaret 不幸中风，从此没办法再工作，只是靠着微薄的社会保险和福利金过活。为了缴付医药费，她不得已也把屋子给卖掉了。虽然行动不方便，她还是执意跑遍各个警察局，要求警方继续调查她女儿的案件。这宗案件至今依然没被侦破，希望通过叙述这宗案件可以提醒更多的人，尤其是女生，一定要时刻对周围的人事物保持警惕。如果可以，强烈建议随身携带一些防狼工具，比如防狼喷雾、强光手电，又或者尖叫报警器。虽然不一定可以100%保证我们的安全，可是万一真的遇到危险，又没有人可以求救的话，就唯有靠这些工具来自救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周再见。